想不求真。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。法身觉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杀劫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惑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。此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无不生。换取机关，牧人问。求佛施功，早晚成。放事大，莫把捉。即灭性中水影浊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圣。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觉根源佛所应。在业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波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灰色。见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坐月真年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帽甲骨刚人不顾。穷是指口称贫，实是生贫道不贫。贫则身长披履河，道则心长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无尽。利物应机终不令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藏是一绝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挥，把火烧天独自疲。我闻恰是饮甘露，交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诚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而表无生持忍力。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慧圆明不自空。唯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猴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知却微，天龙即听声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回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劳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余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若，沉吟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聚集安居时潇洒。觉寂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入相布施升天湖，犹如
仰见色虚空，势力尽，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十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即能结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踊跃清霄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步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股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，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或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夺空，并亦然，宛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结将为止。损法财，昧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顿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唯但空吹外道心，得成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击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回逆更无杂，存储醒悟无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，体若虚空，勿崖暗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密敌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，怎么得？莫时说，说时默。大师门开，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潮汐寺第一迦叶所传灯。28代西天记，瓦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
两种犹如镜上痕，能够尽除光实现，心法双旺性极增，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治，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碎。若在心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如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怎人我，修行恐落断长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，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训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喝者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任绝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众信邪，错之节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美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欲愚痴欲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劫。直指违越往施功，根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因须还宿债。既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争得菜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幻众故无生，早时成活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真结懵懂还皮达。只知幻众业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恶比丘幻银沙，玻璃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文骨碎身贵足筹，一句了然超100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结此如意珠，尽受之责皆相应。了了见无一物，亦无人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欧，一切圣贤如电弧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作魔不能怪真说。降价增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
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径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晚见傍苍苍，未了无尽为君绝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灰轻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应阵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不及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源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垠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善哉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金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千年红华显神通。车骑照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说虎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爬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孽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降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请各报，自己姓名。弟子杨凯弟子翔，赵长明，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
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回母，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回子女向于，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回辞，向于十方无回向于形大德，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恳叩辞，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乐师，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海古古佛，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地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悲主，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祈求止息，战争止息，世世界界和和平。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祈调求风雨顺，调雨顺，国泰泰民安。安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圣慈昭昭格采纳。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南无当来无当来下生下生弥弥勒勒尊尊佛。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南无当来当下生来下生弥勒弥勒尊尊佛。佛，南南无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南无当当来来下下生生弥勒弥勒尊尊佛。佛。我学经文就学习到这里，感谢各位点恩师，各位前贤大德，晚安。谢谢凯翔大哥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大德一起诵经回向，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哦。再见。很优秀的前贤，再见哦。组长再见哦。组长晚安，领任红领任晚安，前贤晚安，感恩，目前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